来，我们要重新检查画面，刚刚失败再看一次。我一个抹一盖，因为那个有闪光灯，它会起雾了哦。啊，这个画面你后来再看就好，再过来。哦，我刚刚个第二盖我都惊跳迄落，伊无好势哦。真错嘞！哦，因为刚刚那个画面哦，它会有闪光灯的起雾算失败啊。因为里面那个端个出一环呢，大的。我先拉开，好，我们再放上去。哦，过来，你有在翕哦？有。啊，翕好势哦。好。好哦，好一样，我们来跑来远处，你等下翕得啊。啊，我们要这刷掉，你真正叫包起来啊。大概这样了，较远一半，你等下下过头以后。会哦。这样没事啊，这样应该 OK 了。哦，这个灯要关掉，安尼就好啊。来，老天爷保佑哦，不要学哦，这真的不要学，你知道吗？嗯。哦，我都惊，拜托，我真正为着同学的视觉，我们真的这个真的不要学。搞法，省济，我比这，你人较后壁啦。哦。歪掉了，有掉你？哎，没有哦，几发啊6、7那边。6、7而已哦。哎呀，有没鬼？6、7而已哦。还是因为放太久。哇哦！哥，真正两块无单。哎呀，这个后来要拿去用那个水把它浇洗。哦，我们把镜头再放远一点。哦。我先来看一下，镜头要放到回边去的时阵哦，他能看到那个开花。来哦，你先看一下没关系。我但迄多呢炸起来，我都真危险呢。嗯。我要回多伫头前边安尼啦。来，玩大一点，我先抓好距离。好，先暂停。